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90篇17節，願主我們神的榮美歸於我們身上，願你堅立我們手所做的工，我們手所做的工，願你堅立。願主我們神的榮美歸於我們身上，願你堅立我們手所做的工，我們手所做的工，願你堅立。創造我哋嘅神，求你親自指教我哋點樣數算自己嘅日子，好叫我哋得着智慧嘅心。求你使我哋早早飽嘗你嘅慈愛，好叫我哋一生一世歡呼喜樂。願神奇妙嘅作為彰顯於地上，願神嘅榮美臨在喺我哋身上，堅立我哋手所做的工，我哋手所做的工，願你堅立。我哋將一生交喺神嘅手裏，要敬畏仰望你，回應你對我哋嘅旨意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禱告，阿門。